同啦，嚟啦！等婆婆点醒你哋啦！但系个鬼话有钱，家底几咁厚，身光入镜靓，老母我有派头，好少你，我好少你啊！不管你话怪样啊，系男定女都系一样，你高与矮似乜嘢样，我都继续唱。根本早知道你要乜，你冇察觉真无人。结果你兜转半生，只有虚耗加苦困。你要去理多啲感受，就会知要乜。你要去发掘到最深入，心声托给大人，知道真正心里边加油那一片天，心中的方向会看见。多啲分析。你会找到青蛙仔昨日够晒威，成日有钱乱咁细，今天好想继续再发威，系咪有钱代表一切？唔系，钱紧会改变你，改变你嘅理想。你成日话搵钱至上，应找出心中志向，最怕你理多啲感受，就会知要乜，我快地发搵到最深入。指引，当遇到失意时，或者真爱突然会发现，愿你探索真我嘅意思。小蛙女，同你讲几句。好啊，婆婆。听讲你好难得噶吓，爸爸打给你天与地，零零欢与喜，阿衷心祝福你，我得到一生中最爱。爸爸你嚟。找寻到底想要乜，快快地发。